前2天呢，老猎户给我打电话说，他家那个狼狗生了，所以我今天一早特地赶过来看啊，看一下，他说现在是一共生了6条小狗啊，是4公2母。我现在已经呢，这是一个柴房啊，专门就是让狗睡啊，几条狗都睡在这边，他弄了一些稻草睡在这里啊，做了个窝。狗呢出生可能有3、4天了啊，眼睛还没睁开，非常好看啊。然后呢，我特地过来又看了一下。现在呢，我带大家进狗窝看一下啊。我现在叫猎户把那个母狗先赶开啊，到时候呢给大家近距离拍一下。好，我给大家近距离看一下啊。你给我个了，有一条是黑色的啊，其他颜色都差不多。狗你们吃吧？小狼狗啊，大家看一下，猎狗啊。好，朋友们，刚才有没有看到啊？这些狗，每一条狗长得感觉都非常凶猛啊，长得都不一样。然后呢，像这种品种啊，它是比较纯的啊，因为公狗母狗都是自己家养的，然后是纯种的啊，所以说呢，感觉刚出生它体型就相对要稍微大一点啊，到时候呢，稍微过段时间啊，再大一点再给大家看一下，看看它的变化啊。如果可以呢，我想领养一条，到时候呢。去赶啊，山上看看能不能赶抓老鼠啊什么的啊。好，那今天呢，视频先分享到这里啊。